我现在开着的是全新的 Lotus Electra， 就是 Lotus 的第一台电动 SUV。那这一次感谢 Lotus Cars Malaysia 的邀请，可以给我真的是上路来试驾这台车子。然后今天一大早我到了这个 Bukit Jelutong 的 Lotus Cars Malaysia，我很 surprise 的是，我一进去的时候啊，哇！我在那边看到了至少有20台的这个全新的 Lotus Electra， 这些都是车主订了的，准备要上车牌要交车了的。怎么讲 ？Lotus 一直以来在马来西亚都处于一个比较 niche、比较小众的，你很少会看到一个车子是这样排着队进来，大家排着队要买的一个车子。因为现在马来西亚政府的政策非常的对电动车友好，因为免税。你看我现在开的这个车子呢，它有603个 horsepower， 710牛车米的0到100 4.5秒，它的售价是698千起。欢迎收看全新的 Lotus Electra，Lotus 史上第一台电动 SUV。目前 Lotus Cars Malaysia 提供2个款式 ，Electra S 从698千起，0到100 4.5秒。那 Electra R 呢，0到100 2.95秒，从838千起，这样子的售价非常的有吸引力，因为相同价位的 Mercedes EQS SUV，可能给不到这样子的设备跟这样子的一个驾驶体验。当然 Lotus Electra 对于很多人来说是一个非常不 Lotus 的 Lotus， 所以简单来说，它还是那个 Lotus， 不过它已经不是你脑海里面、你印象中那个讲求轻量化、讲求极致驾驶、操控乐趣的英国 Lotus， 这是一台在中国武汉组装的 Lotus Electra。所以影片开始之前呢，记得订阅我的频道 ，follow Instagram account， 我是戴主义 ，Let's go。车头造型方面 ，Lotus Electra 就采用了分离式的车灯设计，上面这一条呢是 Daytime Running Light 日间行车灯，主要的高灯都是放在这个地方，大白天是不会亮的，好像BMW、Rolls-Royce 都是用这样子的一个 design。当然 ，Electra 讲求的是空气力学 （aerodynamic）， 像是它的风阻系数是低至0.26 CD。所以它在这边做了很多的通风口，你看我可以把整只手伸进去这边，所以你看得到的有孔的地方都是能够通风，能够有这个降低风阻、提高空气力学的效益。然后最特别的就是它下面这一块呢，你看到有很多三角形的地方，它其实是一个可以打开的一个开关来的，所以需要的时候它就会打开给空气进去，不需要的话它就会 block 着，去让整个车子行驶的更加的好。然后整台车子你看得到的 Carbon Fiber 的 Parts 都是 optional 附加选项，就跟其他超跑品牌一样。再来 Lotus Electra 是基于800V 的 EPA 纯电动平台打造，支援高达350kW DC 和22kW 的 AC， 充到80只需要20分钟。这个也就是它比 Mercedes 和 BMW 厉害的地方。这个是 Lotus Electra 最标准的轮圈。那 Lotus Electra 提供了20寸、22寸和23寸的轮圈。我今天试驾的这个是22寸，然后它里面用的是打孔的刹车盘，还有一个黑色有 Lotus 黄色字样的刹车卡钳。如果是 Electra R， 就是用 Carbon Ceramic 碳陶瓷刹车盘。所以这边有一整块的 High Gloss Black 高光泽黑材质，你还可以去附加选项给它升级为整个变成Carbon Fiber 碳纤维饰条。Lotus Electra 的车身长度超过5000mm， 轴距超过3000mm， 是一个非常长、非常大台的电动 SUV。那虽然是一个 SUV， 可是你仔细看它的外观造型，更像是一个 Shooting Brake 列装车型。Shooting Brake 就是有这样子的一个感觉，尤其是在这个部分。当然，你知道电动车把车子做到这么长，很多时候并不只是因为要让行李箱空间跟后排空间得到保证。更大是因为它要容纳112kWh的锂电池，能够让到它可以走600公里。Performance Version Electra R 也可以行驶490公里。所以把轴距做长的目的不单纯只是为了空间，更多时候是要装更大的电池，让车子有更良好的稳定性。电动车最常见的隐藏式车门手把。另外我试驾的这台 Electra S 呢，它还附加选配了这个电子照后镜，可以利用几个镜头和里面的荧幕来起到照后镜的功能。
我今天试驾的这一台 Lotus Electra 采用的配色叫 Blossom Grey， 非常特别的一种灰色，它跟传统的灰色不同，在不同强度的阳光，有时候看起来有一点 pink color， 有时候看起来有一点 purple color， 有时候看起来又有一点浅蓝色，这样子是一个 multi layer 的颜色，看起来真的是非常的 premium。当然，这个车子有rear spoiler 后扰流尾翼，然后 Lotus 也为它选配了 carbon fiber 的这一条东西，下面这边也是 carbon fiber， 不过这边就不是 carbon fiber。如果你要，你可以整个都变成 carbon fiber。然后它用的是时下最流行的这一种贯穿式 LED 车尾灯，还有 Lotus 的这个 logo type 的字样。这什么动物啊？你们动物学家可以跟我解释一下？没有了，我讲多一次啊。OK。我今天试驾的这一台 Lotus Electra 采用的配色叫 Blossom Grey， 这是一个非常特别的灰色。行李箱空间方面，我试驾的这个是5人座的格局，有680公升，在同级对手来讲算是相当的宽敞。就是说你打开地板底下就不能够放太多的东西，整体来讲它还是相当实用的一个boot space。车头这边还有一个46公升的 front。打开这边有一个地方可以给你拿来放东西，放些 charging cable 等等。盖起来。我记得在2023年4月，我第一次 review Lotus Electra 的时候，我刚刚才在意大利试驾完法拉利 Pro 上轨，所以要讲的东西其实都很像的，都是传统的老字号品牌，然后一直以来都没有做过4个门的车型，突然间好像从石头里面蹦出来这样子。但因为法拉利过去有这种shooting brake。这种 touring car 的这种背景，可是 Lotus 真的是从石头里面蹦出来的，就给你一个全新的 Lotus 体验。过去从来你都不会在 Lotus 上面去强调什么音响系统啦、玻璃天窗啦，后面可以坐3个人，后面可以坐2个人啊，没有，这是一个全新的 Lotus 体验。所以当然乘坐空间的话，我觉得就这个地方因为电池还是放在下面的，所以你会觉得踩得不够深，还是会不免的踩得比较高。但是好在它用玻璃天窗，而且是一个 electrochromic， 可以电子去调整它的tint这样子，所以你要它暗要它亮，你可以调整这个透光率啦。然后椅背可以用这个电动调节的功能去调整椅背，但是就不能够前后滑动啦。所以整体的空间我觉得跟印象中我跟这个 DBX 差不多一样啦，就是这种地板很宽，然后坐得很舒服，保护感很好。然后讲到质感真的是冇得顶，因为它大面积的 Alcantara headlining， 到这边有 Nappa Leather 红色缝线，红色 safety belt， 好像 AMG 或者好像 Brabus 是这样子的感觉。然后呀，我其实怎么讲，很违和啦 ，Lotus 哦，你看到那个 logo 透过这边可以看到那个 Lotus 的 logo 在方向盘上面，这样看过去，然后你会问你自己 ，Is it a Lotus？ Easy Entry 的功能，因为方向盘的 Telescopic 功能是电子调整的，所以这个方向盘的上下也是可以 setting 进去你的 memory 记忆座椅里面。这台车子其实我一坐上来，一用了它的 button， 整个感觉是一种真的是新的体验。为什么说新的体验呢？因为这台车子是卖698千嘛，这个价位通常你买到的，比如说 Mercedes、BMW、Audi 都有迹可循，无论是 iDrive 系统还是 MBUX 系统，我们都一直看着它们慢慢的演化。可是这个是真的是一个。你看这个 digital 的 side mirror 等等，作为一个后起之秀我觉得 Lotus 真的是下足重本，好像一碗粿条汤里面放了鲍鱼，放了龙虾，放了阿拉斯加大螃蟹，全部都放进去里面。你看它整台车子当然是这个雷达就有34个 sensor， 其中包括4个 LIDAR， 是一个激光雷达这样子，因为Radar 的 R 是 stand for radio 嘛 ，LiDAR 的 L 是 stand for light， 就是同样能够 scan 东西，不过 LiDAR scan 到更加的精确，更加的仔细。可能 Radar scan 到是一个圆柱体，可是 LiDAR scan 到它是一个女人或者一个男人，然后里面用的是2个 NVIDIA Orin X 的这个处理器。除了这个之外，它用的是2160还是2130个 Watt 23个 speakers 的 KEF 音响系统。KEF 不是我们过去讲的什么 Harman-Kardon 啦、Bose 音响这个完全是在宇宙境界的一个音响系统了。你眼睛看得到的地方就有几个 speakers 23个 speakers 因为它没有过去像你知道 Mercedes-BMW 这种包袱所以它可以更加个性化的去设计它的 button它没有 haptic touch。
全部都是实体按钮拨杆，然后质感都非常的好，粒粒分明，每个触感真的是非常 ergonomic 啦，椅子也非常的好坐啊。只是说这个电子仪表板就是一片小小片，然后还有搭配这个抬头显示仪，然后还有这个非常大块的中央显示屏。Of course， 还有 passenger display， 它不是 Ferrari 那一种啦，它是细细的一条，给你看时间，今天星期几，今天几月几号这样子都在这边。这边就给你一点点很有限的按钮，然后它的 PNRD 排档杆就是在这边，而不是用拨杆式或者用荧幕这样子，所以我觉得它就折中了，它要看起来很现代，可是它又尽可能的让车主不要太过不符合人体工学这样子，所以我觉得花这个700钱买到 Lotus Electra，of course 你没有 Mercedes-Benz 这种名牌，你有 BMW 的这种品牌 DNA。品牌的这种虚荣给你，可是 Lotus，come on， 意思 Lotus， 这是一个 Lotus， 它不是 ordinary 那种传统的品牌，它是一个讲求驾驶体验、驾驶操控的一个英国品牌。哇，710个牛车米的瞬间扭力，如果是买到 Electra R 的话，它0到100是 2.95 秒。below 3秒已经是就838千，你买到 below 3秒的车，在电动车免税之前，几乎是一件不可能会看到的事情，不可能会有的这种好康啦。这个是多亏了政府的这个轻电动车的这个政策，哇，它是那种很饱满、很充沛的动力，整个加速感、驾驶感是好过我之前开的 EQS SUV 啦，因为它的车子虽然 battery 是112 kWh， 超过100 kWh 都是很大很重了，当然是电池就超过600多公斤啊。然后它的车重是2490公斤。那我知道2490公斤对于 Lotus 这个品牌来讲是非常的尴尬，因为 Lotus 过去一直讲求的就是轻量化 lightweight 的这种什么，它的品牌 DNA 就是轻。可是2490公斤，大概2500公斤来讲的 Lotus， 但还算不算是一个 Lotus？ 当然可以 argue， 当然可以争辩，当然可以 debate。我表达的是，就像 Porsche Cayenne 这样子 ，Porsche 用 Cayenne 赚到的钱来研究更多的 911， 研究更多的新款的车型。所以我们在商言商嘛，虽然大家知道情怀是很美好的，但情怀是没摊价诶。情怀这个东西是需要 sustain， 它必须要有一个像 Lotus Electra 这样子的车型来 generate 它的 volume， 来 generate 这个 sales 公司才可以继续的生存。那 of course 现在的 Lotus 已经不是当年隶属于 Proton 的这个 Lotus， 它现在是整个 Lotus Cars 还有 49% 是 Etika Automotive，which is a Malaysia company， 51% 是吉利汽车集团。然后以这台车子来讲，其实有2个 Lotus 啦 ，actually 一个是在英国的 Lotus， 一个是 Lotus Technology， 就是这台车子。所以 Lotus Technology 来讲 ，Etika Automotive 占30%， 所以它还是一个中马合资的公司哈。当然还有其他的 shareholder 啦。总的来讲，这个车子现在还是属于一个吉利品牌底下的电动车，包括 Volvo、Zeekr 你想得到的啦，包括这个那天我驾的 Smart Brabus。#1 这些车型，那像是这种车重在2490公斤以上的电动车，我过去也 review 了一些，像是 BMW iX Xtrive 50， Mercedes 的 EQS SUV， 所以这个 Lotus 跟他们比起来呢，我觉得当然品牌上大家都会觉得你知道吗 ？Mercedes、BMW 是名牌，那 Lotus 是一个 sport car brand， 一个 performance 的 brand。可是我们就技术就科技来讲，它是比较高级的，像是它是用800V 的这个 EPA 平台，BMW 跟 Mercedes 目前都只是400V 而已，所以它可以支援高达350 kW 的 DC，标配是22 kW 的 AC 充电。所以你用800V 的话，就是回电会更快，充电会更快，然后整体的效率，车子也可以更加的轻，你的铜线可以用更加的短。所以你讲操控来讲，我觉得它是绝对在 Mercedes 之上啦。那你说跟 BMW 比起来，因为在相同电池大小的情况下
Lotus 啊，它还是比较轻的，所以比较轻的话，你的整个转向拿捏 body roll control 就会更加的有像在驾着 sport car 的感觉，所以我觉得它是比 IX 还要好驾的啦，这个是肯定的。在方方面面，你在摆动、抓着 steering， 整个 steering 的设计等等，使用起来我觉得它的整个东西是相当的符合人体工学。像你的方向盘这边，左边这个拨杆是 Regen。右边这个拨杆是 Driving Mode， 所以你可以手抓着 steering hands on the steering wheel， 你就能够完成很多的东西，而不需要一直去 touch screen 这样子啦。因为这种大电池、大功率输出的电动车，往往在驾慢的时候呢，你会觉得，整个车子好像拿捏的不是这么好，因为它太臃肿、太什么了。可是我驾这个车子，你看我现在在小路这样摆动。因为这个方向盘始终还是一个偏向 sport car 而不是 premium car 的 steering wheel， 所以这个 steering 就好像 Ferrari 最新的 steering 这样子，它整个是很怎么讲，它的肌肉感、线条，你看整个东西凹进去这样子，我觉得握起来非常的 Ferrari， 但是它要比 Ferrari 的 steering 更加的大个这样子，所以抓起来其实我不知道手要放哪里啦，因为这地方太空了，所以有时候我必须要这样子抓它。我们现在进入一个小小的 roundabout， 然后当我们去到这个Sport Mode 的时候呢，它的这个 Two Chamber 的 Air Suspension 会用很快的速度把车子的悬挂调低，所以这次悬挂调低过后，重心更加的低，你就可以，哇，它的这个贴地感是非常的够啊，因为轮胎是22寸摆，我可以很肯定的跟你讲，它绝对比你想象中的豪华品牌 SUV 还要来的好驾，哇！所以以前当我们讲到 Lotus 轻的时候呢，一般指的是重量上面轻重的轻。可是现在我们讲到这个 Lotus 的轻呢，它是轻松的轻，你一点电门，它的轻是那一种Thunderbolt 的那一种轻，就是在动力上面它很好的去隐藏掉2490公斤的车重，让你在直线行驶、你在过弯的时候，那讲一讲这台车子的一些缺点。首先 MVH 的话，它是表现到非常的好，因为它用了 Acoustic Glass 双层玻璃，你摇下车窗就可以看得到它的玻璃是非常非常的厚。但是呢，它有一些声音是比较大声的，在你高速行驶的时候，因为前面有很多的孔啊。这些孔当然能够通风，当然能够增加车子的空气力学效益，可是你会 feel 到有很大的声音在这个部分会有一些风声这样子啦。然后当你开它的这个 LiDAR 的时候啊，它的 LiDAR 是在上面这边，它是一个好像会拱上来，然后你会听到一个这样子的声音。我现在把它打开，你会听到一个这样的东西。然后当它后面的尾翼升起来的时候，它也是会听到一个这样子的声音，就很有 mechanical 很有机械感的这种声音啦。只是它会让车子，其实这个车子有些地方还做到蛮高级的，像我们打开这个 charging port 的 cover 你说 Mercedes、BMW 都是这样，好像开你的这个油箱盖罢了。可是这台车子啊，当你 click 的时候，它是可以电动开启跟关闭的。再来过弯表现的话呢，虽然它是一个4轮驱动的电动车啦，就是有前马达跟后马达，所以我会 expect Lotus 是一个比较rear wheel drive bias 的一台车子，可是你驾起来它还是一个非常传统 SUV 以前轮驱动为主轴的这个驾驶感，所以当你很尽情的去甩的时候，你会发现到它很容易就 understeer。悬挂系统过滤避震表现我觉得是不错，非常的好，可是真的有很大的坑洞的时候啊，你会觉得整个感觉非常的明显啊，砰砰叮叮咣咣这样子。我们现在做一个 U turn， 看一下它的 turning radius。Oh my god！ 我跟你讲，它的这个 turning radius 啊，比我之前驾的 Mercedes EQS SUV 还要来得短，所以它的 Rear Exhaust Steering 后组转向系统可以起到一个很大的帮助。那我觉得它的驾驶模式区隔还蛮明显的，好像我正在 Sport Mode 踩。Oh my god！ 它的这种快是。它的快是因为隔音表现非常的好，你甚至不觉得自己快。结论就是，我觉得这是一台非常非常有吸引力的车，尤其是这个698千起的价格。当然，就像Lamborghini
Huracan 跟 Lamborghini Urus 或者 Ferrari Bio Superfast 跟 Ferrari Puro 上轨，或者我们说 Porsche 911跟 Porsche Cayenne 这样子，你非常清楚知道自己要什么东西。因为到了之后，在电动车的世界里面我不管你是小电池、大电池、小马达、大马达、小功率、大功率，你在加速的时候其实是千篇一律的。我不管你是 Mercedes、Porsche、Audi、BMW。当没有掉这些引擎声浪、假的引擎声浪去辅助的时候，你很难去 feel 到自己在驾着什么 brand 的车，你知道吗？Ferrari 我有 V8 的声音，我有 V12 的声音，像 Porsche 我有 Boxer engine 的声音。你300牛车米也是这个声音，没有声音风声而已。然后你400牛车米，你710牛车米，你0到100 2秒也好，1秒都好，你就是比的是大家的隔音表现，大家的。你知道吗？就是比的东西相对比较少了，它的个性化差异，被磨平掉了啦。所以如果没有这些 sound experience， 你驾 BMW 的电动车、Audi 的电动车、Mercedes 的电动车 ，what's different？ 猜 ，road noise、wind noise， 呀，就是这样子而已。所以虽然我未必喜欢这种 sound experience。但是我会觉得，如果 Lotus Electra 可以有这个东西，会比较 interesting 啦，而且也不会浪费掉这个23个 speakers、2160瓦的 KEF 音响系统。呀，我没有开歌，就这样咯，英雄无用武之地啦。然后这个车子还有另外一个重点就是呢，它因为有4个 LiDAR， 然后30多个 sensor， 它已经是具备了能够达到 Level 4的自动驾驶啊。我们现在不是讲 Level 2 Level 2 Plus Level 4无人驾驶啊。所以有着这么强劲的这个电脑系统呢，你一般的这种 Adaptive Cruise Control 对它来讲是 sub motor 啦，sub 虽然你开着它可以自己驾，可以摆动到线，摆回来，可以跟车。我现在把它调去 Level 4的这个 Regeneration， 我们看它会不会停下来啊 ？OK Level 4。OK， 我现在松开 ，OK， 靠近它。OK， 我现在松开我的电门，没有，我要自己补 brake， 它不至于强到让你整台车子这样收下来了。当然，我现在是 on road 试驾，用一个最平淡的方式来驾它，希望未来有机会可以在赛道上面去试驾它。可是到底有没有意义呢？在赛道上面去加一个 SUV？I don't know。把这年头不管有没有用到，我就是要快，就是要够狠。这个等到我下一次试驾 Electra R 那个0到100 2.95秒的 Electra R 就会有更好的答案。那喜欢这影片记得 follow 我的 Instagram 高来在 Facebook page， 我是戴主义。And see you in my next video. 3, 2, 1, cut. 欢迎收看全新的 Lotus Electra，Lotus 史上第一台 SUV，Lotus 史上第一台电动 SUV。那 Lotus Cars Malaysia 目前提供2个款式 ，Electra S 从600、800、700、690。欢迎收看。